我专抓骑脚踏车闯红灯不遵守交通规则的人呐、啊！来喽来喽，停！很棒，再见，拜拜。哎，停车停车！哦，是叫我吗？不是叫你吗？是叫你。你没有看到那个停车的标志吗？看到是大埔没有。我怎么会知道？对，好女不跟男斗，阿内还要被铐起来哦！天哪，政府真的是没钱呢，有没有天理啊？哦，这样还要被铐？你要不要把我的大牌啊？我确定是你本人偷树的。他溜冰鞋也要被抓哟！哎，这衰！不是如花似玉的小姐，可不可以网开一面？可不可以做笔录哦？我咖喱贵啦！哦。